院子里挑战一日三餐只吃一颗菜花，不过菜花不好洗，赶紧拿盐水泡一下吧。泡菜花的水也不要浪费，给小鸡喝吧。不过我还不饿呢，就是有点口渴。谁啊？你好，现在有以花换茶活动，可以拿你的菜花换这个春回樱花西西冻。这个春回樱花座和她是好闺蜜，分不开，一起给你吧。菜号我就拿走了。樱花菜花都是花，热量应该差不多，可以放心喝了。清甜的白兰玉露搭配着淡淡的樱花香，茶香与奶香交织，层次丰富，香醇不腻，再加上纯天然紫甘蓝汁自然调色，好喝又好看。樱花和水蜜桃的搭配更是清新爽口，果香、花香、奶香交织在嘴中，樱花西西冻又为整体增加了丰富的口感。我称之为春天的味道。等等，有点吸不上来了，估计是吸管中卡了一些西西冻在里面。我甩一下。这些西西冻也不要浪费，吃了吧。